听众朋友，你现在收听的是第二点钟新龙播客站。大家好，我是宝妹，我是阿宝。欢迎咱所有乡亲的朋友继续捧场收听咱第二点钟的节目。依然是阿宝老师甲宝妹伫家为你服务主持。住宅方面的代志，住屋方面的问题，来6338601。6338601，这是咱现场的客运专线电话，欢迎咱收机边的乡亲，随时有任何问题，拢会当利用咱前两点钟的电话改卡过来。好，先来看吼，其他听友伫个 Line 呢，继续请教老师的一类代志。再来看我们的林雅萍，林雅萍呢问老师的问题是伊吼，伊种的这個、啊，我们先接一通电话哈，先接电话。喂，你好。哎、欸，你好，宝妹，宝哥好。哎、欸，你好。我请教一个问题哈、那个性状芽孢杆菌用伫个芭乐甲金龟是罐头较好，还是药品较好？好。啊，另外迄、那个哦，即片罐头看有啥物效果？哦，就咱这两个问题。好好来。好，麻烦你，好，谢谢。不会不会，来，首先就是讲，这个性状芽孢杆菌，吼、哦，咱有诶好朋友，你若听到讲 BM 菌，吼、哦，这因伊是内生型诶枯草杆菌，吼、哦，这个名叫做性状芽孢杆菌。哦，比如讲，阿伯是嘉义人，哈，但是我是嘉义埔主，哈，这大概伊是甲分类，吼，分落清楚安尼，然后这啊，讲有啥物，甲其实嘛是甲安怎讲嘛是台湾人，对吧？话讲啊，你安尼讲，这个就对啦，吼，这大概就是这个大的这个范围，吼，所以这好朋友知影这个名称，吼。那么那是有呢，有当时你也听到 BM 菌，吼，所以像真济好朋友拢叫我叫阿伯啊，不熟悉的叫我的名，吼，叫。曾明宝哈，啊，那阮国小的老师看到我，就叫大头诶。哦，阮老师足侪回哈，伊讲很高兴哈。即、這个差不多去过年迄个时阵哈，不小心啊，伫即、這个seven 那边饮料的时阵哈，就一个人突然跟我喊一声哈，坐伫轮椅哈，我倒过向你讲。然后伊甲挥挥手，哇，我很高兴啊！这个有当时啊，被人家记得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更何况是温的老师啊、哦，小学老师啊，不啊，非常尊敬的一个老师啊、哦。伊教完的时阵，都已经有一点点年纪，较早我拢感觉伊足老的吼、哦，其实他也没有大我几岁啊，吼、哦，伊这个87岁嘛。87岁、哦、所以也没有大，所以应该教完的时阵嘛，要剩少年。但是唔知哪一种，我拢感觉伊足老诶。好，这是一个这个题外话、哦、突然想到这件事情，哎呀，有时候好像这个也是一个初老现象诶，这个反应、哦、来，咱先回到杜家二兵们诶，这个问题。性状芽孢杆菌，吼，性状芽孢杆菌，咱伫即个金龟吼，即那是落雨天，我会叫你，我会建议你转后面吼。你其实你也细长的时阵呢，你即个是内生嘛，吼，比如讲你细长要种，迄阵你咧灌水、咧点水的时阵，你甲点一遍。咱即马真侪好朋友咧种，比如讲种小番茄的时阵，因为像咱讲的迄种方式，吼，泡一汤即个火比巴克，吼，1000杯啊，甲染即个玉米素，吼，大概200倍，有的人用甲100倍，吼，因为迄无济啦，吼，就讲迄一汤较偌济呢，伊讲迄安尼较偌济呢，吼，100倍来用，好用甲要害，吼。其实真的不需要用到100倍，300倍就很好用的，500倍是咱的建议，300倍就很好用，因为那个浓度，你把它泡下去，但是你不能去外面买玉米素，把用用的加保啊，讲贵的叶啊拢超会打吼，因为伊有当时啊一寡物件外口即个要予伊的生长啊是虾米款啊，因唔知染啥物物件唔知影，所以真的会超会打啊。那啊你也是提咱恩官啊，即个你放心吼，他即咱好朋友用过吼，50倍都有人咧用，但是我是建议300倍吼，300倍。啊，你300倍你甲用的时阵吼，那你就可以。即、这个真好诶，即种内底个染一点啊，菌状芽孢杆菌，啊你甲堵一下，哦，因为一输啦水就堵足济啊嘛，哦，啊甲堵一下，啊个规个落去潜水啊，摕落去种，
安尼起来伊就有一个保护的一个作用吼。那你细长个用，伊有伊足紧的去接种成功吗？啊，接种成功，伊就像囡仔咧注意方式啊，愈早煮好个是如何啦？哦，会当煮的这范围内底，吼，变讲都生出来24点钟内底会当煮，啊，你到迄个时阵甲煮，伊就煮细汉的有一个这个保护，变讲像咱台湾的乙型肝炎就是安尼吼。那你这物件甲伊做一个真好的一个这个保护，吼，所以呢，你若是细长的时阵，你就罐头。啊，即马落雨天吼，这尤其已经静落啊，对吧？落雨天你就是后面。哦，转后面啊，甚至咧转后面的时阵，会记你讲哦，枕头甲触者，伫咱讲的触者就是讲，你摇下卖加重，啊，你就像安尼转，啊，你枕头就是安尼，到平到枕头的所在，咱就放较慢咧，啊，摇下转者，甲枕头的时阵就放较慢咧，哦，安尼起来呢，这就等于有触着头，因为这个落雨天头一只遐哦，就是容易出问题，就是拄涂骹面迄个所在，所以咱用安尼来洗枕兼罐头。这样呢，得效果得出来。伫金龟，你会当安尼做。啊，芭乐吼，芭乐你加油啊，做伙转就好啊吼。因为芭乐无可能去罐头，啊，这罐头效果当然袂歹吼。啊，你落雨天的时阵，你就是咱为什么落雨天要去用这个物件，就是因当伊保护的一个这个效果吼。比如讲落雨天芭乐上惊的啥物炭疽病吼，啊，所以啊，我改保护掉咧吼，啊，伊都一个蛮不错的一个算较好的一个这个效果伫咧吼。所以啊，这伫这当吼，咱就以好朋友呢，小。做一个这参考吼，这大概咱咧啊咧用的一个这个这个、重点吼、哦，就是讲啊，会当安尼来使用啊。四片吼、哦，四片咧罐头的时阵，伊落地涂卡效果较无遐好，唔是讲无效，效果较无遐好吼、哦，因为伊迄含土吼，有迄个电荷的迄种型吼、哦，所以效果的都较无通遐尼好。但是你若触脏头的时阵，这个效果就真好。所以咱拢会建议讲，四片用喷的就好啊，卖提来罐头，无遐好用啦吼。等于一项物件，逐项拢要许无可能吼、哦，就是讲有一定的一个能力吼、哦，能力的一个限制吼。啊、哦，比如讲啊，不啊，对这个咱亚热带地区，咱台湾的这部我做熟的吼、哦，你讲到。在大陆的，在大陆的北方的时阵，迄个拍枪啊，足侪物件我嘛唔捌吼，连看都唔捌看过。我甲你讲，连看都唔捌看过、哦、所以，但是就是讲，这真侪这个道理是共是共通的，只、就是讲咱可能对咱周边这个环境会搁较熟安尼吼。所以我甲你讲，这种啊，这就是一个能力上吼，能力的这限制。啊，这四片吼、哦，你装在这个后面，伊就形成一个这个啊保护。哎、啊，即卖那是总共那是落雨，是不是？雨若卖落足大吼，伊是毋是会流，伊会顺迄个枝条无？迄四片嘛是会顺迄个掌心安尼落，啊落去到即、這个，那总共啊，形状落伫迄掌头的所在，伫掌卡迄只遐嘛保护作用。咱真侪好朋友啊，转长啊，转酸啊吼，拢感觉即个用这四片效果足好的，这原因是安怎？其实吼、哦，这是伊的一个足重要，即、這个所在。我转是毋是有一个保护嘛？已经该保护掉咧，啊，拄着落雨。啊，落雨伊就流落啊，啊流落，掌骹迄只遐四片，伊流到底，伊就保护到底。所以掌头的所在，落雨淡落落迄个所在，足容易做病嘛，一款细菌性的病害啊，即、這个淡烂即个情形的，足容易掌头起来。但是咱咧流落了，伊个所在就互咱保护掉了呀，就较袂淡烂。哦，所以咱就加做唔惊，所以为什么四片咱真侪正常爱好朋友啊，拢会改讲这神药哦，这咱叫伊赚800-1000，伊讲无啦，落雨天无咧赚800，拢500，哦，绝对拢爱500呢啊，这个加开一丝丝啦，但是呢，这个效果呢？加唔那一杯，包括因即个咧用水菜嘛是同款，所以你金龟你会当啊，落雨天，咱若歹天吼，咱就加较重，即较重一丝丝啦，吼，啊，就是讲啊，因为伊伫即个浓度吼，那是有较悬，当然有伊的一个即个好处，但是就是讲，你咧怎爱怎嚼啦，吼，这种物件。虽然伊个扩散性真好，但是怎好嚼嘛是足重要诶吼、哦。啊，有诶讲我同款用1000杯，但是我甲怎好淡淡吼，即、哦、等于就是规丛拢甲过洗过安尼吼。啊，即嘛是一个用药啊较辛苦啊，但是呢啊，伊诶即个效果呢会加真好安尼吼。即、哦、有咱注意听众朋友呢啊，你会当小做者即了解吼、哦。我建议讲啊，即、这个洗丛啊，醋丛头卖罐头。哦，咱罐头有诶，像啊，咱咧讲诶，即个标准诶罐头就是讲，比如讲一丛哦，像回归吼，阮一丛就是150cc。较早阮搁做一个杯啊吼，
啊，甲迄药啊嘴放起，啊，即马放石头，啵啵啵啵啵啵啵，啊，即马哎一杯啊甜啊，甲倒落，佮行行行到遐，佮一杯佮甲倒落，哦啊。有时啊吼，这是一个什么款哦？这就是啊，咧控制迄个工人，咱请工咧，甲咱斗做的时阵吼，惊伊搬单，你知影无？所以用迄杯啊吼，啊伊就行足紧的，迄杯就行，伊无行较紧的吼，伊咧甲一半，迄杯就顶起来啊。所以吼，那大概人若叫讲要去啊，不然若请要罐头，大概拢走啊无路去吼，伊知影讲迄拢袂当搬单吼。啊，咱若家己咧用，其实你也是控制迄个时间吼，控制又好势，还蛮准的啦。啊，但是这种就是咱咧讲的罐头，哦，这一张一张回归，哦，120到150，一般是拢会差不多150cc，哦。那因为有当时咱灌的这个水量真济，所以你咧用这个药也袂使乌白加重，哦，做侪人啊用这个普巴克，对吧？吼，灌迄个普巴克灌啊拢啊，这个七卡八笑，为什么也灌到七卡八笑？就是讲这个不是普巴克无好用吼，这咱常常提普巴克来记这个咧，有时啊这是较无道理啦，唔知也过讲吼啊，并讲咱常常咧讲这个亚脱敏要害吼，这个渗透性的这关系的这个要害是不是啊？啊，咧讲到这个普巴克吼，这呐量用伤济呢，也要害啊。咁真正这两下就容易要害，唔是啦，拢是因为咱讲操作的这个啊，这个不正常，伊唔只系产生这个有害。你若卖讲迄个不正常的这个操作的时阵呢，啊，它有这个有害的这个问题。我比如讲普巴克啊，你该偌济量，你就偌济量。吼，啊，这正常来讲啦，吼，就是讲你迄个量啊控制又好势，啊，伊根本无这个药的问题，吼，就大概没有什么太大的。太大的问题吼，所以呢，这个当互你小了解者吼，就讲用量吼，这个在做个听众朋友强调到这吼，用量一定爱控制好好些吼，这是一个真重要的这所在，爱得较袂去啊出现这种这个要害的这问题啦吼，所以这里在当互咱听众朋友呢啊小做者这个了解的吼，这大体上吼，大体上是安的吼，那么伫这个使用当中。使用当中呢，会当和咱好朋友，吼，好朋友呢，当小做者这个了解到，吼，对讲伫这个处理上，吼，一定爱小心，尤其像这种落雨天，吼，那真侪拢会足紧张的嘛，对讲啊，多用一挂，多用一点，多用一点，吼。为什么多用一挂？吼，这原因是因为呢，就是讲这个使用上的这个，就讲惊讲这阵啊较严重，吼。所以呢，可能呢，就会当，因为惊病害较严重，所以咧用药呢就会加重，哦，啊，有当时咧加重哦，爱看情形啦，吼，所以一定爱适当，吼，这底下的咱听众朋友呢，就稍微提醒一下下，吼，啊，最后你小做者了解，哦，嗯，好，来63386016338601。接着看林雅萍，林雅萍问老师，就是伊种的是白玉苦瓜，伊无吼嫁接，吼阿辉吼，算讲嘛无啥物，好像没有嫁接的花，也没有那个回粉吼，那回粉算讲也较少啦，所以伊想要问老师，有咪手甲萨奇多要安怎使用，啊，佮伊苦瓜买呢，脚会劈开，要安怎改善？这个成功买流这个问题哈，这种因为苦瓜会变呢，大概有几种的这个情形啦哈。那么一种是这个伊避开哈，是因为掉慢苦病哦，并讲伊只遐一大像这个啊水去甲伊烫掉迄种的这个情形，好像去喷到水。啊有一点啊黄岩，但是伊种黄岩伊边啊拢无，干那遐一点呢。哦，一种出特别啊，伊迄个一点啊，伊一点吼、哦，想去喷着水，爱变烫着烧水安尼褪色，但是伊边啊袂黄哦吼、哦，咱听众朋友爱去甲分开吼、哦，这伫各馆顶有三种的这个疑点吼、哦，这那有机会咱甲去讲吼，因为这唔是你别的原因，我即摆讲是讲你那是有看到一只黄一只安尼像叫滚水烫着，然后鼻一抓。这有可能是这个慢枯病，吼、哦，这种有鼻溃，吼、哦，所以啊、这大概是一个吼、哦，咱人容易去拄到的一个这个情形。搁一种吼，搁、哦、一种第二种的这个情形鼻溃是伫这个伊会可能有些裂痕吼、
伊伫通常伫对一只呢，伫迄、那个啊，较尾流只只只，吼、哦，较尾流只只只避开。哦，伫尾流只只只避开的时阵呢，啊，这种有可能是因为即个热人，热人高温吼，即卖伊即卖晒日啊，晒晒的伊即个皮会安尼缩缩，会较打水吼，迄果实会较打水。啊，你啊拄到即个落雨的时阵吼。水那是迄个落雨，伊即马果实伊是本来晒一个较打水嘛，即马你个落雨，伊个涨起来，诶，尾啊，迄个闭开，哦，啊，那通常伫即个尾流之下，只较容易闭开，所以伫尾流之下，只你都看闭一抓尔，啊，无看到拄只报啊讲诶，讲要闭开诶，迄个所在有一个像叫滚水塘着，即种诶一个痕迹，啊，无即种情形，啊，即通常是。啊，这个情形通常就是这个水分上过头侪，这个关系吼、哦，所以这是第二种避开的这个情形。第三种吼、哦，就是讲在迄个在地头迄个所在，地头迄只遐，这一抓落来有，一抓落来吼、哦，啊，在迄只遐，你也看到伊苦瓜，不是有诶，哪种一个迄个叫做。苦瓜肉嘛吼，一抓一抓，爱一抓迄个捧起来耐落迄个所在，为遐耐落伊只遐，敢那像要不开唔不开，但是你也看到伊一抓内底臭大臭大，像干皮干皮安尼，这种吼，这嘛要闭唔定闭吼，这有诶讲啊，这是虾米款吼？这种这通常是即个缺棚吼，缺棚啊，所以即个伫咱落雨诶即个经营之下吼。啊，有当时啊，就较容易来甲伊即个产生吼，产生即种的即个关系，尤其高温吼啊，所以即个时间就是讲，咱常常咧甲听众朋友强调吼，伤寒、伤热、伤干、伤湿，吼，伤寒、伤热、伤干、伤湿，吼，即种拢是四种的一个极端的即个天气内底吼，即种天气内底呢，啊，伊的膨的一个吸收的叫做无。无遐简单啦，吼，就讲伊食较袂到，所以啊，较容易缺硼吼。所以你也是咧做即、這个，伫歹天的时阵，你种苦瓜吼，你一定爱记咧补硼吼。即啊，卖问我讲要补偌济，反正你每一遍卖用迄个五百倍吼，千万千万千万卖用即个五百倍，你就是两千倍，你特别转药啊，拢两千两千。有诶讲硼转伤济中毒，你用两千倍要去中毒转十遍嘛，无一定会中毒。但是迄个吸收的效果足好诶，诶，就是讲抓伤济，一届食伤济，唔只会中毒嘛。所以啊，你甲迄个量呢，甲放互补吼，就是讲，因为这个时间你食未起来吼，所以啊，小可以做者了解。咱咧讲啊，讲拄只讲抓十遍吼，即因为伊个时间真长啦。你啊三工抓一届，连抓抓十遍，嘛是会中毒啦吼，无影讲白啦吼。你讲咧，但是就是这个量吼，你若是控制伫这两千杯的时阵，因为这个时阵土甘水甘足济吼，所以。啊，膨足欠，伊就较容易呢会闭开，所以你有当时啊，你闭开的所在，那是啊，你看伊个闭开，哦，尻川底遐干呐纯粹闭开，你无看到任何的一个臭渣、干皮这种的这個情形，这有可能是这个啊，这种水分伤过头济啦吼。我讲这要安怎啊？吼，透气吼，这只有就是靠这个啊，伫土壤吼，就讲一定爱及时的一个这个排水吼，增加着。我土壤的一个这个啊透气性增加，所以咱最近不是啊快要结束了哈，到月底呢哈，啊这个买一罐送一罐，其实送你一罐，这个时阵你都要提出来个罐，也增加增加土壤的这个透气性哦，啊这种那是较黏的这个地，你就提来个罐，啊罐落也透气性好，伊菌咧回复嘅即速度就较紧，所以你罐头嘅时阵，你就当揽即物件落去罐。哦，诶，伊也是一个即个组合性嘅产品哦，就是讲伊即内底有即个腐殖酸，但是唔是干那腐殖酸就当透气啦吼，就讲有一块即植物皂苷，啊，然后伊咧罐嘅时阵咧，啊，即物件有一个保护性吼，对于即个菌有一个保护，佮有一块啊，即个植物所需要即个营养，啊，即个配做伙也当增加吼，即个改善土壤嘅即效果咧，啊，即个。相当的一个好吼，所以呢，这当互你小做者这了解吼，这大概是这个道理啦吼。那么这有当时啊，是当互咱听众朋友呢，啊，伫管理上呢，那么小注意一下吼，这有这三种的这经营。不过我听啊，就讲纯粹伫这个字面上看你的这个啊，这个问题啦吼，我咧怀疑应该是这个水分吼比较。即、这个避开吼，就讲迄种，因为你会看到，伫南市拢集中伫尾流啊，多数是含即个水分上过好侪，有较大一个即个关系。啊，即适当的补一点啊膨呢，啊，有一个即个好处吼，就讲伊啊，较无容易遐个憋吼，即会当互你小做者即个参考吼。但是一定爱注意，就是讲啊，尽量啦吼，伫即个有呢当，要用啥物方法吼。
增加伊个一个即个透气性吼，这是咱来去思考的一个所在吼。啊，因为伫房室内底，你会去染着吼，水感较济吼。你个那是会肩皮即种的吼，表面可能着压一个，轻轻压一个抹布啊吼，涂骹面小可甲伊，唔是骨吼，去甲裂地，甲裂开啦。哦，伊个透气性会有较好个一个效果伫咧吼，这是一个做法吼。那另外一个是讲，伫咱咧用，因为即、這个灰粉少的是日照不足，哦，日照不足的花粉呢，就会变少。哦，就是讲瓜类拢有这种的一个特性，并不是干呐，不是苦瓜独有的啦。哦，就是讲那是伫瓜啊，吼，因为伊的一个日照不足啊，所以伊的一个花粉吼，就会变少吼，花粉呢，甚至有当时啊，像正西瓜吼，阮正西瓜嘛就惊，这个拄到连续这乌阴吼，伊拄啊开始咧开花咧开无花的时阵，你开出来，干花无粉吼，空包蛋吼，这是咧这些讲着吼，所以呢。这个真容易吼出现着这款的这个情形啊？为什么有这个情形？就是讲伊有可能，就是这个简单来讲吼，就是讲上重要拢是制造的这个关系，咱看到这个问题，它80%啦吼，90%是较夸张，然后但是应该是超过80%以上，拢是这个日照的这个不足吼，比如讲你。乌阴啦吼，当然啦，较冷啊是虾米款原来下吼，就讲日照变歹，啊日照变歹，伊个即光合作用效率的变低，光合作用效率变低，伊发芽分化伊就无迄个营养分啦吼，所以伊通常呢啊，就较容易出现即个花粉诶较少吼，所以啊花粉少，甚至发育不良，咱伫即个啊中间你会当去甲喷一撮啦，即种吼像啊即个细胞分裂素即个，就讲有看回包的时阵，你甲伊喷即个玉米素，哦，玉米素是增加花粉活性嘛，吼，然后伊会当有一个即个改变伊细胞的通透性，还是有个人用 N9 啦，乌阴较侪用 N9 去增加即个花粉的即个数量安尼，哦，所以你伫花前你得用 N9，还是用一般是啊，那是你若问我讲一个上好的一个即个做法吼，我会建议啦吼，就讲有诶讲我三项难做位用，唔是。花前开花，因为这个菜瓜花吼，还是讲像苦瓜花，拢一水一水吼。所以伫花前的时阵啊，有看这个叶较惊讲即阵啊乌阴吼，所以伫这个咧开花之前，你用爱用玉米素哦。有诶讲啊，我乌阴用这個，那是生长你较慢一点嘛，所以你会当先用玉米素，吼，伊的花粉较侪。啊，然后一开始咧开花迄阵，就咱个咧迄阵来去拄着吼，咱即阵拄咧开花咧授粉，你该用。即、这个赛托基林吼，即萨奇多即个落去增加伊个即个果率，啊、有雕过啊，迄阵拢有雕，看有咧雕个苦瓜雕啊、细细雕啊，但是佫是乌阴啊，迄阵你得爱用 N9 啊，哦，安尼知影，即大概即三个动作吼，即小甲分开，话讲我都袂晓用啦、啊，不管啊不管，你甲我讲啊济吼，我也总规个拢火去。南州会用成本较重啊，甘得爱遐硬斗吼，讲啊，都效果袂歹，你管我。即袂使安尼讲吼，即有当时啊，咱上惊就是讲效果真好，赢有面子，但是可能钱赚唔正面啦。我上惊就是安尼，就讲有啦，都拢袂歹，啊有赚钱，但是赚唔正面，安尼就可惜啊，是不是？哦，所以你那是安尼，就只叫阿伯甲你讲的这种方式，花前哦，即你用即个玉米素啊，开花雕果的时阵，你用即个赛托基林吼，即天然的即细胞分裂素，好、哦。啊！伫雕花雕栽啊，咧大诶时阵，佮拄着乌阴吼，迄阵就是即个 N9 安尼吼。啊，伫即内底吼，讲阿伯啊，你安尼讲介奇怪呢？你毋是拢讲讲乌阴天种花瓜，你就是即个 N9 就好啊吗？吼、哦，对吼、哦，即句话是无毋对诶吼。伊、哦、讲啊，你拄只讲苦瓜，只苦瓜你爱授粉啊，啊花瓜毋免授粉，花瓜无花粉无要紧，你知影无？哦，伊个是即个雌花吼，即单维结果嘛，伊个咱种个即花瓜，伊都干那无长，伊都我都，伊都若有无花出来，伊就会凋花啊。所以伊只要若是有一个光合作用效率若提升，哦，因为光合作用效率降低，伊迄个无花袂出来，咱若是。
转 N 九吼，伊无花会出来，有些安尼就好啊。啊，也大伊有花粉无花粉，有这个细胞分裂素无细胞分裂素，你都唔免烦恼，你甲转爱得调爱调过，安尼就好啊，对无？花粿是安尼，所以伫花粿咱就唔免遐复杂，你就是 N 九。所以咱真侪好朋友知影讲，高阴天啊，这个种花粿就是 N 九特件吼，啊配这个啊高钙镁吼，这个二零三嘛吼一些。啊，咱咧讲的这种203呐、啊、553吼、哦，这种通常是伊的肥料的一个这个比例，然后来讲伊还有一个，而且高钙镁吼，来讲伊四镁八钙吼、哦，所以有四个镁八个钙，所以足管的伫肥料内底，同时有这种个有这个吼、哦，这个钙镁这么管的肥料不容易啦，吼、哦，这是啊，你当配来用，吼、哦，这大概是安尼一个处理方式吼、哦，所以这是一个伫科学内底吼，你当用。啊，用这种的这方法呢，啊，来解这个，来解这个解决吼、哦，所以这花粉变少吼、哦，这通常是一个啊日照不足一个足大的这个原因，搁一个是根啊，比如讲咱落雨吼，落雨了伊个根受伤，根受伤吼。营养供应较袂够，所以迄花粉就变较歹吼。这有时啊，唔是咱有法多去处理的，所以你一定爱甲这个啊根的一个这個问题，你爱甲伊排除掉吼。这底下咧转一堆吼、哦，结果是根受伤，你都水都拢个堵掉咧。所以为什么咱落雨了拢足少咧讲这物件？嗯啊，落雨唔是爱乌阴，唔是爱转 N 九吗？什么啊？不啊，你较讲得多咧，1、2、3，1、2、3，因为迄是上基本、上要紧的这個工课。这步若无做好，你后壁你甲转个 N 九，敢有啥物效果？无效啦，所以咱一定爱甲你强调，就是讲啊，还是1、2、3，吼、哦，这个先排水，搁来灌头，吼、哦，这根部甲固好势，无问题。咱转后面，病虫害防治，莫互伊着，万古病莫互伊着，这个啊，这个一寡。这个疫病吼，这个细菌性的一个这个斑点病，还是讲伫科学内底有一个褐斑病，还是叫做啊，你啊查这个大陆的资料叫白斑病吼，还是讲啊，咱有人改好一个名叫做黄晕病吼，是讲这个病害。伫这后面，咱得改顾好势，卖害着病。啊，伫咧转后面的时阵啊，咱要玉米素，咱要这个赛托克林，咱要这个玉米素啊，要用这个。N 九，伫迄时阵你得让它加落啊，啊，所以这是不是就是无哦，算无重复的，无去改，无消换掉这所在。但是上重要就是这个定数爱对吼，水先甲排掉，根的问题咱先顾好势，后壁都拢有机会。这是这个道理啦吼，所以伊这个一个伫乌阴天这花粉的一个，尤其落雨天吼，咱种花啊，那是爱授粉的，拢会去拄到这个问题啦吼。花粿唔惊，因花粿唔免授粉，所以种西瓜嘛足惊乌阴天的。啊，咱这个啊，苦瓜嘛是同款吼。那么，够一寡就是讲，这个缺钙、缺硼啦吼，缺钙、缺硼，伊个花粉也会发育不良，所以咱是不是啊，建议咱听众朋友讲，你爱改伊啊，这个补一点硼啊，203高钙镁吼，这通常是稍微注意一下下。其实上重要就是讲，根也卖堵水吼，伊迄、那个。营养上的这问题就较不容易出来、哦、就比较不容易出现这个问题啦、哦、那其他一个都得苦瓜吼，无花粉的一个这个情形吼，哦、有一种是虾米款吼，即、这个伤冷哦，苦瓜惊寒吼，即、哦、啊也是了较寒者，温度较低的时阵吼，比如讲伊晚上即个温度呐低于12度，吼、哦，有的人讲10度啦吼，其实我个人家观察起来，暗时呐伫12度以下吼。哦伫温室内底吼，那是超12度吼，都差不多，迄都差不多脏吼，即个花粉都拢变歹去啊。即有当时啊，你看伊开花，但是内底是空的，都12度左右。哦，即进前阿伯阿咧讲，有一位好朋友甲阿伯阿讲，你咧讲吼，要搁较保守。我感觉14度就足危险的啊。是啦，但是14度其实是要搁有看花粉，但是到12度的时阵，迄、那个花粉的量是足细。哦、所以这是让你知影者，就是讲这个温度嘛是会去影响的。但是当时这个时阵，你若是讲无花粉，绝对不是温度的这个问题，因为苦瓜吼，你若是超过35度，伊的花粉嘛会变少啦。但是你伫网室要超过35度，机会无大哦。而且我透一下风，啥物吼啊，不太容易。所以你应该是两种的一个可能性，就是讲。啊，第一呢，就是上主要了，80%以上是这个光线这问题。第二啊，是根吼堵水的一个这问题，吼、哦、水较侪嘛，不一定堵水。啊，水若侪，伊就会引起着这个缺钙、缺硼哦。所以啊，这咱也当小注意者吼、哦。啊，另外一种是
这个简单讲啦，比如讲做肮脏的痰数多济吼，这应该唔是啦吼。我相信你应该唔是这个问题。你若是痰数足济时阵呢，啊，伊嘛有可能吼，迄肝火开出来吼，就是讲，含咱人同款，那食伤好吼，常常拢会较麻烦吼。这也是安尼缩结缩结啦吼，这会比较好一点点吼。所以，痰数伤过头悬的时阵，嘛有可能是安尼。啊，这个。苦瓜有这种的一个这情形，其他的这做不甘的安尼同款咯，同款嘛是安尼吼，就讲日照不足的时阵，你这个啊回温吼就会变差，所以回情咱用这个玉米素吼，可以呢啊增加花粉的活力，啊，让伊的花粉的这个数量吼也当较高吼。开花时阵吼，这利用这个天然细胞分裂素，爱当增加伊的这个着果率吼，啊，让伊的啊有授粉，有法度呢完成这个着果吼，这当雕刻。啊，这种是利用这个细胞分裂素 cytokinin 哈 ，cyto 哈 ，cyto 的啊，细胞的意思哈 ，cytokinin 会当我细胞做激动的这个物件哈，细胞分裂素。然后在这个雕刻雕材啊，利用 N 九哦，这 OMT 哦，可以让正常的这个长大。啊，那唔免授粉的哈，比如讲单维结果的这个物件，比如讲回归啊，你就免加复杂。因为回归无受粉，伊同款的一个单位结果，迄阵呢，你就是 N 九，你该用安尼就会使吼。啊，这大概是这个使用的这个方式啦吼。那么当予咱好朋友呢，小做一个这个了解点吼，这大体上是啊，这款的一个这道理吼，这予你小做一个这参考哈。嗯，好，来63386016338601，头拄仔咱线上这听友呢，如果你还在收音机旁呢，麻烦你吼再把电话打过来63386016338601吼，伫遮呢随时欢迎乡亲，乡亲边的你有任何无清楚、无了解的代志，都会当敲咱现场的电话。我们刚刚这位听友吼，我看一下吼，应该是09哦，卡来啊吼，来老师我们来接一下，喂，你好。你好。你好。你讲。我较早吼，足早进前有卡。嗯嗯。你想我有代志要问阿婆啊，电话敢会方便讲？方便。方便了。嗯。我即摆有想要，可能是另外会，我即摆就半退休。嗯。啊，有时苦残咯，即摆扛咧远个，扛咧远啊，想要来整迄个。唔知要正常，想讲伊顶刚咧讲诶，就系落雨。系。啊，想要问阿波老师，到底伊落雨有分早生、晚生、甲中生诶嘛？嗯。嗯。地理对。啊，是咩？地理对。你系土地伫倒位？我保心嘛。哦，保心嘛，是倒位保心。中华。中华关。好。中华关的保心，我诶主地是。我就是葡萄饼的葡萄红的啦。葡萄红的即马算无咧做啊，空咧远位。啊，想要来个整理哩，要来整落哩，啊，唔着，唔知安怎无安呢？啊，嘛拢未晓啊。嗯。啊，是要整什么整？啊，是要安怎用啊？啊，整阿伯要安怎烧？好。好，什么品种会较好安尼啊 ？OK， 好，什么品种？大概先讲讲者啊。恁这款这是安怎？恁这感受大家有耐性啊？是啊。对，你要家里个对啊，是不？哦，嘛是好啊。要家里个话。反正若有啥物代志也是啊。写起来对不？嘛不一定讲就正路哩啊，算讲大家参考者，搁讲者安尼啊。对。阿伯啊，算讲请阿伯老师教我，算讲大家开讲，大家帮教我。我建议都无要紧的 OK， 好。哦，好。好，谢谢。嗯。哎，这个真侪好朋友拢会讲阿伯，你会害哈？你大概拢叫人种落地哈。但是我是讲真心的话哈，我认为讲台湾有这个。这个优势哈，就是讲咱确实伫这内底哈，但是咱这内底。种落梨爱去解决的这个问题呢，其实还很多啦吼，就是讲安怎，
比如讲啊、去找到一个较适当的一个这个砧木吼，这接头适合咱台湾的一个这个啊落里的这接头吼，这嘛是真啊真重要的这所在啦吼，因为你那是讲会当甲伊。啊，这个做好势吼、哦，那么一般来讲吼，一般来讲呢，就是讲你也当有一个较好的一个啊、算因为落里足惊堵水嘛吼、哦，咱知影伊堵水的根腐，爱根腐病其实是一种疫病吼、哦，所以全世界即马像伫这个澳洲吼，因、哦。足专业，澳洲已经算水足少的，算因咧种的这个所在啊，已经无像台湾遐高堵水吼，所以因咧管理的时阵，就已经有一个这个很特别这种了吼。所以从重要的这个重点吼，重要这个重点就是讲，你这个所在是唔是会堵水吼？这个先爱考虑那些堵水吼，这千万的这一条路吼，这条路你千万唔通去想吼，这乎你真够做大账的呀，这堵来感官死哦，你看吼啊，只要水那是下袂离，从这种雨咧落吼，伫平地种落离，你水那下袂离吼。疫病的药啊，佫无去甲管吼，即、这个蕈状芽孢杆菌吼，即、这个疫病的药啊，亚磷酸氢氧化钾吼，即、哦、包括用一寡药片，即、这个药啊，有人讲即个药片敢有甚物药啊通去管吼，即足济啦吼，亚托敏吼，佛比巴克吼，即、哦、普巴克吼、哦，然后达美芬吼，即、哦这个美达乐吼。哦即大概伊得利吼，即物件足侪啊！你若无去家处理吼，加息你若无去家处理吼，即就是错咧单吼，就是错咧单。伫平地小可那是甘水较侪吼，即、这个一个好天气就开始连续大涨诶，个会死哦！你看吼，所以你那是啊，伫即个保心即个所在原地吼，即、这个物件你那是保心吼，那是种葡萄诶所在。一般来讲，恁这是即个较属即种。浊水溪的一个冲积扇平原吼，地下水拢较低啦，地下水位吼啊、应该是袂真低较对吼，不会很低，就讲、是、地下水拢许，所以这个所在你也是要种落里，你也考虑看卖者，就讲、是、问看卖啊，因为我唔知讲恁遐地下水是济啊，就因为我较早伫这个，我有一个朋友吼，迄买来朋友两去关吼，这实在是。有时候想一想呢，这改变他人的一生，哈，这是一个在农业上呢，不然非常尊重的一个啊，一个人，哈，你保险的人，那，拄到这种有呢，去刀，哈，啊，去看，哦，伊落雨，伊讲要出种啊。一种所在你都唔通，哦，哎，有当时啊，因咧种像保险遐，伊种长啊，哈，种。种葱啊，种葱啊，伊个是伊个高吼，伊讲要是种葱啊，种迄讲要种伫水底迄种感觉，伊个啊伊个有一个高啊，做足深的吼，即做一个足深高个安尼吼，即足高胖啊胖一个深高啊，种伫个管顶。那么为什么要安尼种吼？因为呢伊无啊多嘛，伊个就是。迄、那个所在就是即个地下水位吼，就悬诶，啊，所以就容易，唔是堵水吼，就是讲个小落雨，伊个水的，伊个地下水就悬诶，所以伊只遐就较容易结晶。所以即你要了解看卖者，就是讲你也是要来种吼，因为落里啦吼，落里呢，啊，我还是要讲一下，这是有可能变作一个伫台湾吼，变作一个产业，就是讲台湾足侪人。要变做产业的意思，就是讲足侪人去种的吼，要爱有足侪人去种的安尼。哦，啊，足侪人去种，就是讲有法度，因为南套北有这种无同款的一个这个啊品种的这个差别嘛吼，品种的这个差异吼，比如讲啊，这个墨西哥的品种吼，主要这个品系就是伫热带亚热带这个所在吼，较凉爽的一个，所以这种物件较惊热吼。那么咱种真济这个适应度系的一个这种低海拔较高湿的一个这种啊，这个品种，啊，搁一个瓜地马拉吼，这伫。啊，拄啊好伫墨西哥甲西印度系的一个中间吼、哦。那么这物件吼，就讲这个品系吼，比即马有真济，就是甲这种瓜地马拉甲西印度的一个去做杂交双系杂交。
啊，伊会当伫即个许去种啊，所以伫台湾做些所在，咱种诶其实就是即个西印度西甲瓜地马拉西诶一个即个杂交诶一个即个品种吼、哦。那么品种足侪，老实讲吼，阿伯啊，其实你若问我，我嘛毋知影讲到底有多少的品种吼、哦，因为啊，确实即个品种相当诶一个即、這个啊，相当诶即个侪啦吼，即、哦。尤其呢，啊，它一直在进步哈，因为这已经是变作是一个这个产业哈。所以目前在差不多民国八十一年，因为咱在台湾差不多做上济就是嘉义分所、嘉义试验所，你会当去找嘉义试验所，嘉义试验所因。啊，即因有一个拢，即个试验所因弄一个推广部门嘛吼，去了解一下吼，去解许，迄不要紧。啊，你当然上好是会当有几个好朋友做伙去啊，伊咧上爱吼，就是讲，单独去有当时啊一个对一个吼，即有时啊人呐较无闲就无啊多，但是你若是招一队去的时阵呢，先讲约个好势啊，阮头有八个人、十二个人因做爱。因为这本来因就一个啊，这个嘉义所这边就一种这个推广的这个型哈啊，伫台湾就这种的这种，所以你也当去来看嘛。其实台湾有足侪这种拢为这个，因为农委会吼为美国吼，比美国引进一挂这个品种，但是即马这个品种吼，伫市面上还是不太够啦吼。所以我一直咧强调就是讲啊，你一定爱去找到一个这个品种吼，第一个一定啊，过来就是讲这个品种的这个搭配吼，爱有无同款的一个这个品种的这个搭配吼，袂使种单一的一个品种啊，因为伊咧开花各方面的关系，所以。啊，这品种呢，变我去搭配吼，你也当小花去问一下吼。啊，然后有个人讲，什么物件较好卖安尼吼？这洛梨吼，这个反正要卖吼，大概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啦吼。就是讲你只要啦，哇，这个许会当夹吼，这个拍卖市场吼，还是讲啊，这个人若知你咧种，有的这个番啊吼，阮一个朋友吼，在南西吼。啊，迄、那个朋友是阮姐夫的一个，即个为阮姐夫迄边牵过来吼，哎、啊，一届去就讲啊，我也未晓卖啊，但是吼、哦，我就想讲啊，这当作侪人咧加洛梨牛奶吼，伊就去讲问啦吼、哦，因为因太太吼，因太太是即个嘉义这边的人，哎、啊，因太太因丈妈人无爽快吼，所以因请请翁仔某拢会倒来，就是讲啊，甲因舅仔小退一下安尼吼，因舅仔足辛苦的吼，我感觉即卖现代拢是安尼吼，啊，真友好吼，所以伊即卖倒来，伊感觉逐工安尼走，但互因太太安尼走，伊足袂放心的，所以伊就开始即个无讲啊，就请请含因太太做伙来，因为。真辛苦嘛吼，你也知影讲厝里那是大人较无拄好，有时啊，你咧今日是侪拢爱费一点啊心吼，啊，人伊咧做，所以这个天公伯啊，拢对这种对有孝心的人吼，都会特别的眷顾。人伊也足巧的，人伊讲啊，我逐工安尼开车，哎呀看啊，走高速公路，哎，即马着就那是要转去，哎，着嘛看赛星的，哎呀卖迄个。啊，饮料因就讲啊，我那是甲恁送洛梨，互恁做即个许吼啊，因为我家己咧种，啊恁敢卖安尼？哦，伊讲会啊，但是就是啊，你爱即个许，我无法度甲你销上济啊，偌济量啊，伊就安尼，大概吼，即款啊，要载太太登去因后头厝的时阵，人伊就甲即个洛梨，用咱两个翁仔某就载，啊，那个甲去送回。啊，送安尼，家己卖，讲家己卖都无够啊，吼、哦！啊，即马做了袂歹，迄饮料店哦，感觉袂，伊讲也无，我寄你卖嘛，吼、哦！安尼啊，许啊，即、這个你挂一挂落去卖，我算你较俗的安尼，吼、哦！啊，饮料店嘛，感觉讲袂歹啊，我加减卖啊，那卖出去的，然后咧加洛梨牛奶啊，吼、哦，啊买当卖啊，哦，啊因就感觉啊，就安尼做起来，吼、哦！所以即个销售就是讲看你。其实我是干嘛讲？因为目前较可惜的是台湾无变作是一个很重要的这个产业吼，这是咱台湾较可惜的这个所在。但是这个物件是有法度做一个足重要的，就是讲伫台湾伫这个位置上，咱台湾会当把这个产业做好。而且是有外销的能力，咱咧讲的就讲要形成一个产业，爱有一个外销。啊，我讲啊，外销会当销偌济，唔免销足济，然后一部分有咧行咱国内的，哦，对无？咱
有诶销出去，有诶留咧家食吼，啊，即物件市场有咧叮当，即个效果就起来，哦，即个效果就起来，吼、哦。啊，因为即个酪梨有真侪即种不饱和脂肪酸，吼、哦，即对咱诶一个即种身体内底，吼、哦，即种诶即不饱和脂肪酸，就是咱咧讲诶好的胆固醇啦，吼、哦，其实胆固醇拢毋是啥物好坏，只是讲。啊，这个物件确实是比较算是油脂来的，是较好。就是讲，伊上大的缺点就是热量高啦，所以你嘛是爱控制一下热量哦。这个物件就是爱，伊是一个很好的这种懂这个物件吼。所以，真济这个咧对吼，有一个减肥餐是用这个酪梨来搭配，吼、哦，等于讲你不用去饥饿，啊也当。啊，补充你的一个这个营养，啊，然后一点点啊，这些脂肪，这种不饱和脂肪酸，这种的一个这个有呢，啊，对咱人来讲是足好诶，吼、哦，所以甚至人去开发做这种酪梨的一个这个糕点，吼、哦，这用途足宽，吼、哦，这未来绝对是一个这个趋势，吼、哦，这较早讲叫做穷人的奶油，今嘛不是了啦，吼、哦，今嘛这是一个啊，算富人在吃的一个。呵呵比美国拢好呀，人靠咧食，其实就是生活要有一定的水准才吃得起。啊，咱是希望讲，这物件伫台湾，咱真的可以去尝试，可以去做吼，这是一个吼。那么目前来讲，伫全世界这种这个酪梨的这市场吼，是不断的在增长当中哦。为什么澳洲种较侪吼？南非为什么种较侪？为什么中南美洲种较侪吼？因为根本无够澳洲通去食。欧洲人已经知道这种东西，尤其欧洲伊个较人。在白人世界里面，欧洲人可能是算较会晓重视吃的一个这个，就是说在他们不会吃的这个人里面，有三种人，就是说法国人、意大利人，这两种，稍微，你如果说美国人、英国人，他们都不会吃东西，反正他们就是这个炸鱼、炸薯条，就吃一世人，然后他们也感觉很快乐，他们感觉这是他们的绝对美食，所以未来来讲，就是讲这个伫整体的这个欧洲市场，包括以色列吼，啊，伊嘛拢咧种这个物件，因为欧洲的需求量相当的这大，然后到目前为止还很难去满足的，就是讲这物件是一直在持续在增长，这个过程内底，这个需求一直咧增加，一直咧增加，一直咧增加吼，所以。这不是说干哪呢，因为因家那是开始增加的时阵，够一定崇洋媚外吼。哦，这个意大利餐、法餐内底哦，这做啥物？用酪梨去做啥物啊？沙拉做沙拉以外，做啥物蘸酱吼？做啥物菜吼？做甲足水的吼，法餐内底用足侪酪梨的，这拢是新式的法餐。啊，伊用作这酪梨，所以这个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市场的一类所在。那现在崇洋媚外，干嘛哦？让法国人的是安尼食，因嘛是会对人安尼食吼。所以啊，慢慢的，这嘛袂当讲崇洋媚外。有当下这些是种互相的一个学习吧吼。啊，所以伫中国大陆这边，即个包括日本吼、韩国嘛是啊吼，这拢无酪梨的所在。中国大陆还有一点，啊，即个大多市拢会去食这种物件，像即、这个啊，即、这个叫做新加坡哦，还是讲马来西亚哦，马来西亚伊嘛有啦，但是因为伊那所在种植上吼无去吼、哦，整体上无去克服。我讲到就是讲啊，这种植爱去克服啥物吼，就是讲伊个嫁接迄个砧木的这个问题，因为伊做到西藏的吼，所以虽然啊，不过常常伫这节目内底咧，甲听众朋友讲啊，讲这物件吼，就讲、是、这个市场上爱非常的这个看好，就是讲到目前为止，包括都只讲到这个澳洲啦吼、纽西兰啦吼，包括这个南非吼。这个墨西哥这都不用讲啦吼，拉丁美洲这个国家吼，伊嘛是会当来一直拢有咧做吼，一直拢咧做这样物件吼，所以因种的很关地种这个咖啡这个所在拢有咧考虑咧种这个非洲啊，那即马我那种真济吼，都有在做，但是种遮济真济都是没有去克服。
就是我拄只讲到即个嫁接的问题。即马做上好的应该还是澳洲哦，澳洲即、澳大利亚因甲即个许砧木的即个这部分伊处理选择了较好，啊因有培养出来，培养出来即个砧木吼，即个接头因是无外流的，你要甲摕到也是有一点点困难吼、哦，所以让因到即个哎呀物件都是较控即、這个。根腐了，但是澳洲适当不一定伫台湾就适当，所以你一定爱小注意者。啊，咱即卖要去做诶，即上重要，即所在就是要甲听众朋友讲诶，讲你一定爱注意的、就是呢，你种诶，咱伫砧木顶管无法度去解决吼，但是你上无吼，上无你未使互伊堵水嘛吼，所以即你会当小知影者吼，所以你一定爱先去对家己诶即土地有一个即调查吼啊。然后呢，先有一个准备啊，呢吼，这大概是这啊，伊咧大足紧的吼，所以这今年种啊，明年因为伊若嫁接吼，通常伊迄、那个伊也无什么幼年期嘛，所以伊真紧就会当采收吼，所以算伫割秋内底吼，它算是蛮蛮快的吼，算讲较唔免讲较济冬安尼吼，但是伊到一个年纪起的时阵，伊产量是会下降，因为歹采收啦吼，最主要是较歹采收。这个呢其实是蛮要紧的齁、哦。那么通常就是讲伫咱社长齁、哦、社长呢就是爱注意伊的一个根部的一个这种保护啦齁、哦、因为根腐病的这个问题其实那就是一种的疫病齁、哦。然后一定爱上好爱做草生栽培啊无就是爱用一寡这些一对于这种根吼根对这个水的这个敏感吼实在是太大，作些无多形成产业一个作大的原因吼啊。伫大陆啊，我看到几啊场吼，其实都很可惜啦吼。这投入作些，但是伊一开始伊就是唔对的吼，讲伊无去注意到这個，所以啊作大仗诶，伊嘛是死个六六年啊，一个规枯死啊，要咧一直死一直死一直死。啊问我要安怎，我讲这个没有办法哦，所以这要小心啦吼。但是就是讲。我想要表达的就是讲，因为伊这有一定的这个难度，吼、哦，伊做到西藏的，伊做容易都是像今年落这种吼，吼、哦，这落雨今年还是会很旺，吼、哦，落这种雨落雷也是足旺的，因为该死的也是死哦，你看，吼、哦，这做者这个哟，这做大藏啊，伊也是个死哦，你看，吼、哦。要安怎去克服这个问题？这是咱伫这财务管理内底，真重要的这所在吼，非常重要吼、哦。那么至于品种的这个选择啊，不管是甲你一个建议吼、哦，就是讲反正呢，这物件就是讲一定爱小来甲伊这个小注意一下吼、哦，就是讲因为伊迄根吼，它很敏感吼、哦，包括咱咧用的时阵吼，有时啊。落雨袂使乌病蛇草药啊吼，这一定爱小心吼，因为有发现尤其落雨天啦吼，啊落雨天呢，那是去拄着这草药啊，你使用了无拄好呢，伊会因为这种呢吼，去造成伊的这个要害吼，这杀草剂的要害吼，这嘛是爱小做一下了解一下这重点啊。那么目前是安尼吼，所以这好朋友小做一下参考吼，等于讲。伫要整进前吼，即稍微规划一下啊，召集抓嘉义试验所吼、哦，这个应该会让你你也知，人咧未知啊，去问一下吼、哦，也得到你也听到作者即个消息啊，但是呢你一定爱去嘉义试验所小了解一下吼、哦，我相信呢你咧会搁较有即个判断的即个能力啦吼。哦即我个人的建议是安尼吼，任何一样，即个你啊，任何一个人，你啊，比如种落雨，一定爱去甲即个问题去甲问我好势吼、哦。即大概是即道理，互你小做一下参考。来，时间上的关系，两点钟的节目先暂时呢，进到这，收机边听众，那下个疑问一样，明天见，拜拜。